2014年主席令第10号公布，自2014年8月1日起，正式实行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军事设施保护法》。这是该法颁布实行24年来的首次修改。对于近年来核心要害军事设施安全形势严峻、军用机场进攻环境受损、军用电子环境遭到一定程度破坏等问题，作出了明确规定，强化了法律责任。而在新军事设施保护法正式实施1年半后，军事设施保护的现状如何？民众是否强化了军事设施保护的意识？军事记者深入全军部队调查走访。本集将为您讲述《繁华中的危情》第2集。感知中国力量，军事纪实。我们就是过来了解一下情况啦。就是我们想了解一下关于咱们的这个单位的建设情况。对，就是当时建这个楼的情况。我们应该找哪个部门？你刚刚我们这不问了，俺没听领导，人领导说不接待这个。那我们需要出具什么证明，或者是需要出具什么单位？那宣传部门我们可以找。人家没有宣传部门，人家就是那个。这个单位的领导他刚才是怎么说的？人家说不接待，咱没这个职能接待你。现在呢，我们就来到了这个距离军用机场大约700米的这个超高的建筑。那现在呢，我们来到这里，通过跟我们的保安进行一个联络之后，他们打电话给我们相关的一个负责人。那我们也是明确跟他们表达了我们的来意，是想要了解一下关于这个整个建筑在建设过程当中的问题，以及它的这个超高的情况。但是当知道我们的来意之后呢，他们也是直接拒绝了我们的采访。这样的尴尬局面让记者很难继续对眼前这个超高建筑的情况进行了解。而记者在向部队官兵了解情况的时候，他们表示也同样遇到过这样的情况。对你们也是这个态度吗？我们到后期就不跟他们接触了嘛，因为我们主要依靠城市执法部门来对他们进行督促整改。为什么最后不跟他们接触了？因为作为军队没有执法权，开始属于沟通协调。因为作为一些单位沟通协调，先讲明原因，这个讲明危害，再然后如果他们拒不整改，我们还是依靠政府来解决这些事儿。而记者被拒绝采访的这栋高楼，已经被附近的军用机场明确地判定为超高建筑，对飞行安全会有影响。那么，这栋超高建筑究竟又是怎么建起来的呢？这个楼是什么时候建的？这楼是2011年盖好的。2011年的时候，它是建到50多米，正在施工。2010年冬天，当时我们发现了，然后去制止了它。那当时这个就是它盖到50多米的时候，有没有跟我们这边主动就是申请过，或者是地方政府有没有跟我们这个部队进行过沟通？这个楼开始盖，咱们就是不知道，它自己就盖下来了。这个知道，因为他最开始申请过，这个是有个批复的，当时批复54米，就他在就是施工之前是办过手续的。办过手续，咱们知道。对。然后给部队也说了。这个就是要经过我们同意，他们才能够取得这个规划证。对，因为这是规划条件之一。那像这个楼，它建造的时候是取得了这个证之后，然后它才又超高建筑了吗？对。这个当时是一个什么样的情况？当时它应该属于它上次调整规划。那当时审批的时候是多少？当时审批高度54米。然后它后来建造的高度呢？它最终屋檐高度是74米。就我们现在看到的这个是70多米。对，超出审批高度20米。据记者了解，一般擅自调整规划高度的建筑，大多数都是因为很多企业对军用机场净空保护的意识淡漠，但实际在这背后又是否另有原因呢？可能多造1-2层，是吧？可以带动出租也好，建设小作坊也好，可以带给它直接的经济利益。随着经济的发展，城市的扩建，越来越多的高楼拔地而起，这对于军用机场进攻管理也带来了新的问题。
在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军事设施保护法》中，对机场净空专门增加了一条，即第26条，在军用机场净空保护区域内，禁止修建超出机场净空标准的建筑物、构筑物或者其他设施，不得从事影响飞行安全和机场驻航设施使用效能的活动。记者对军用机场净空环境进行走访的过程中，关于超高建筑对飞行安全会造成怎样的影响，请教过专业人员。可以着落。因为这些建筑物啊，对咱们飞行安全其实影响还是比较大的。为什么呢？因为大家都能看到，我们那个飞机啊，起飞着陆速度非常大，非常快。而且我们的机场本身宽度有限，比方说能见度非常差。跑道看不到的时候，它在下降过程中，在看不见跑道的情况下，如果它方向偏了，这个没有对正跑道，方向偏了，然后它要下降到很低的高度的时候，那么建筑物就会影响就非常大。飞机与障碍物相撞嘛，对，主要是这个隐患，能见度不好的时候。而对于军用机场净空范围内建筑物的限高，国家出台的也有相关规定。关于机场净空，我们国家国务院以及中央军委联合发布了《军用机场净空规定》。这个呢，主要是限制净空区内物体的高度，主要目的呢，就是为了保证我们的战鹰的起飞、着陆和复飞的安全。飞行关系着飞行员的宝贵生命和国家财产的安全，必须把隐患降到最低。那么，军用机场净空范围这个概念应该怎样理解？在什么范围内必须严格控制建筑物的高度？它这个机场净空不是说机场的上空，因为飞行器在活动的时候，它肯定是有个范围的。我们讲最起码的一个净空条件，就是我们在机场起降段，包括我们的航线上，这都属于要净空的。作为我们军方来讲，作为我们飞行员来讲，国家规定的净空管理高度，这个高度线就是我们的红线，就是我们的生命线，超过1厘米、1毫米也是不行的。那么，在军用机场净空范围内修建楼房的高度，应该有什么样的审批程序？对于记者采访的超高建筑单位，又该如何解决？虽然经过了多次联系呢，但是我们最终还是没有联系到超高建筑的相关负责人。所以呢，我们现在来到的是规划局。那我们想通过在规划局呢了解一些我们这个超高建筑的一些情况，然后看一下他们当时究竟是怎么来处理的。你好，你好。我们是中央电视台军事节目中心的。你好，就是想了解一下我们这边，因为之前我们是通过部队了解了，说在这个咱们部队旁边呀，建筑超高了。它确实有航空限高，每个项目控制的都有航空限高。市规划局这个项目是审批完以后，我们是严格按照这个，给那个航空限高，规划局审定的高度去进行监管。盖到一定高度，发现它那个违规了，我们就对它进行了制止，要求它整改。它确实是超高的，是不是？现在已经确认这个事情，而且已经严令它整改。对，它只要超过那个限高以后，我们记者在规划局得到明确答复后，证实了超过20米的高层建筑已经被政府部门严令整改，拆除超高部分。虽然没有采访到超高建筑单位负责人对此事的态度，但是相信在政府部门的严格管控下，能够早日消除超高建筑对飞行安全的影响。新的军事设施保护法颁布实施以来，地方政府对军事设施的保护也加大了力度。记者在另外一个军用机场的周围看到，百姓自己修建起来的超高建筑正在被拆除。那像这样的楼高的话，以前肯定会对我们净空有影响啊。有。这个现在有多高？这个大约有20米左右吧。20米。那如果规划之后呢，我们的这个标准，它的高度应该是多少？这个地方它规划的应该不到10米吧，应该是啊。
在机场的净空管理规定中，对于机场周边的建筑都是有一个很明确的高度的限制的。大家看到，我现在是在一个村落。那这个村落呢，我们当地的老百姓啊，都建立起了一些这样的楼房。那这个楼房虽然看上去大约也只有15到18米，但是根据我们当地的这个官兵来介绍啊，这个地方因为距离军用机场的非常的近，所以它的这个按照规定来说，这里的高度只允许建在7到9米的范围内。所以说，像老百姓建的这样的楼房，应该是属于超高了。值得欣慰的是，对于这里出现的楼房超高问题，当地政府做出了相应的解决方案——拆迁，并由政府相关部门统一规划，严格按照军用机场的净空限高的规定重新修建。哎，大姐，您好，您是咱们这儿的这个住户是吗？嗯，我看你们这是搬家呢。嗯，怎么不在这儿住了？房都拆完了，我给他住嘛。你看里边都拆完了。那您知道咱们旁边有一个军用机场吗？有呀，那不这边不是有个军用机场吗？有哈，大概距离多少啊？不知道。这拆迁吗？拆迁都拆完了。来，这。大娘，我问问您，您这房子是正在盖是吧？要盖了，要停了。知道咱们这边很近的地方有一个机场吗？啊，听说了。大娘，您平常看有飞机从这儿飞过吗？我没见过。没见过。嗯。哦。是不是那飞机飞了可高会看见？你也觉得咱们这盖楼对他们的飞机飞也没有什么影响是吗？那我只见它飞了也飞了可高，将会看着一点儿看不清个。军用机场净空范围内建筑物限高的标准，因为每个军用机场的功能和地理位置不同，也都是不一样的，有专业的计算公式和方法。因此，对于老百姓来说，这些专业性的概念较难理解。在军用机场净空范围内，按照具体要求限定建筑高度，政府统一合理规划，是一个很好的保护军事设施的办法。第2次建的时候，就是应该有对高度啊。政府主导的规划的话，他会给我们有一个协调，协调的话，然后我们这边会有批复，按照程序给它报上去完之后，它有一个批复，那个批复高度就是，符合净空要求的批复高度了，啊。那也是我们这个政府来统一建设是吗？嗯，对，就已经把这个高度都定死了，因为它规划定死完之后，它不能突破这个高度的，但是老百姓自己建的话，这个都不好说了。部队和地方政府是如何形成有效的机制，来对军用机场的净空进行管理？这个地区的规划局给出了一个很好的范例。这个区域的有一个整体规划，是按这个部队的这种限高来控制的。那么我们针对这些村庄是吧，拆除之后都要进行改造。当然，除了村庄之外，地方这个建设和经济发展所需要的项目，都是围绕总体规划所限制的高度来进行控制性详细规划的编制。项目在研究当中，部队的有关这方面的管理部门是需要参加地方的这种5级会议，相应的这个也都参与审查。然后我们这些规划经过研究审查之后，还要报地方人大，我们郑州市人大这个进行备案。这个是要监督严格执行的。城市化的发展使现在的都市高楼鳞次栉比，如何合理规划、协调经济发展和保护军事设施之间的关系，也变得尤为关键。问题是时代的声音啊，那么解决当前军事设施划定和保护等方面存在的矛盾和问题，其实就是军事设施保护最现实、最迫切的需求。那么这些需求综合成一句话，就是要优化改善军事设施的生态环境，就是指我们一定要突破就是社会发展对于军事设施保护和发展空间形成的一种挤压。那么对于部队而言，其实它的一个关键的需求还包括要依法获得和他所承担的军事设施保护的这个任务相匹配的一些权利、一些手段并且呢，切实形成顺畅高效的军地协调和合作的机制。
在军用机场净空的范围内，需要依法管理的，不仅仅只有超高建筑。近年来悄然兴起的无人机和飞行器，也成为了军用机场净空内的不速之客。这是前段时间引发网友关注和热议的一段视频。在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一架遥控操作的无人机正在我国某城市上空数百米悬停拍摄。突然，画面右侧高速飞入一架疑似正在进入着陆阶段的军用飞机。我看他那个视频应该是在进近的着陆阶段吧。在这个阶段，飞行员的主要精力的话，在仪表状态的保持上。在这个情况的时候，我们对外界观察的会实际上可能会比较少一点，按照仪表操纵的飞机。而此时的军用飞机与正在拍摄的无人机高度基本一致，相邻仅有700米的距离。飞机在高速飞行的过程中，几百米的距离，飞行员基本上是没有处置时间的。危险接近可能触发危险的碰撞，那就是跟无人机相撞，那这后果的话就是机毁人亡了。以前你们也可以知道，我们比较多涉及的话是鸟撞的问题，但现在随着科学技术的日新月异的发展，现在小型的无人机、飞机日益增多。当这类东西飞上天空的话，它的发生的概率比以前鸟撞发生概率的话要大得很多。通过走访，记者了解到，近些年像视频中误闯入军用机场净空区域内的无人机频频出现。大概跟我们说一下，在我们军用机场进行飞行的时候，周边会有什么样的因素对我们构成干扰和影响？这个来说分几大方面。首先一个就是鸟类的活动情况，第二个就是那种私人的黑飞，就是自己在玩模拟器，然后航模那些。那么，究竟什么是黑飞呢？其实黑飞最简单的定义就是没有经过民航局跟军方同意批准的条件下的擅自离地的航空器都算属于黑飞。随着航模、无人机这种低慢小的飞行器材的普遍和推广呢，使用的人也是越来越多了。但是现在因为这些航空的飞行器啊，缺乏一个明确的监管的机制，所以说就带来一个巨大的监管盲区。黑飞就是其中最重要的一个体现了。那么对于这些目前缺乏监管的无人机的隐患，都体现在哪些方面呢？比如说我们在起飞、降落阶段，然后在我们的舞边是在不断下滑的过程中。如果它的无人机正好在起飞，正好侵占了我们的下滑线上，然后我们的飞行员用肉眼是很难看见的。如果这会儿它离我们的飞机很近的话，如果我们不用特别大的机动动作去避开它的话，是很难去避开它的。但是如果我们用很大的机动动作，在下滑过程中又是非常危险的，会使我们飞机有可能达到失速。那无人机飞到多高的高度对我们就会有影响？这要看在什么阶段。如果在航线阶段，它飞到500米以上，可能就会有影响。如果在下滑阶段，离我们机场越近，哪怕它只要飞1米，只要在我们跑道头，都会对我们有影响。然后一般它也不会是。在空军某军用机场，记者看到了，就在不久前，这里刚刚缴获的一架黑飞航模。刚缴获了一个黑飞，是吗？对，没错，这是前段时间我们部队有飞行的情况下，飞行员跟我们说的这个大概在哪个位置，下面有一个小型的航模，他们这个也是航空的爱好者自己制作的一个航模，在那里进行飞行，然后影响到飞行安全，然后当地公安配合我们一块儿把这个整个航模，然后进行让它落地，完了之后进行带回来。那在我们周边，就像放飞这样的这种黑飞的，包括您刚才所提到的一些航空器的这样的情况多吗？对我们机场的一个干扰的情况？现在是挺多的，因为航空爱好者特别多，我们也只能通过一种疏导的方式，因为真正的对于他，我们把这个拿回来的时候，其实他是完完全全不知道的，他没有觉得会对空会造成那么大的安全隐患。而目前，对于许多航模爱好者来说，
对军事设施保护法中的相关规定还是比较陌生，也因此，很多时候在浑然不知的情况下，将自己手中操控的航模变成了对军用机场进攻造成安全隐患的黑飞。随着现在社会上购买航空器、无人机越来越方便，没有通过审批的无人机飞上天空的情况也越来越多，黑飞对于飞行安全的威胁也在日益加大。因此，新修订的军事设施保护法，针对目前我国低空领域开放所引起的安全问题，增设细化了一些具体保护措施。这其中就包括禁止航空器在军事禁区上空进行低空飞行。经过将近2个月的调研，那这一路走来，我们也看到了很多原本看似和军用机场进空安全无关的，但实质上却隐患重重的干扰因素。比如说像家养的鸽子、航空器、飞行器、空飘气球以及风筝等等。那么，当这些因素越来越多地出现在军用机场的周边以及我们飞行的航线上，就会给飞行安全带来越来越多的影响和干扰。那么，我们也希望这期节目播出之后，我们相关的监管和执法部门能够严密监管的制度，加强执法的力度。包括我们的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们，一定要增强对于军事设施的保护意识，防患于未然。2014年主席令第10号公布，自2014年8月1日起，正式实行新修订的《中华人民共和国军事设施保护法》。这是该法颁布实行24年来的首次修改。对于近年来核心要害军事设施安全形势严峻、军用机场进空环境受损、军用电子环境遭到一定程度破坏等问题，作出了明确规定，强化了法律责任。而在新军事设施保护法正式实施1年半后，军事设施保护的现状如何？民众是否强化了军事设施保护的意识？军事记者深入全军部队调查走访。军事纪实下期播出，《繁华中的危情》第3集。